接下来，你将听到不同类型警报的声音，认真听完，关键时刻能救命。请先点赞、关注、收藏，以免视频被删找不到。这是防空预先警报。这是空袭警报。这是防空解除警报。这是无感微弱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12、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这是有感低破坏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12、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这是有感高破坏性地震预警警报。18、16、14、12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这是生化武器警报。这是核武器袭击警报。